今天又出来钓鱼了，用2把竿，之后那个用自己做的拉饵，水有点急，钓在崩尖钓法，不算太咬钩，水还是有点浑。钓了能有估计能有2斤鱼啊！钓鱼回来了，刚才在河边那个鱼总蹦，我也没拍。今天这船顶的个体，小的也有，但是大的多。